还记得那个为爱减肥的运动打鼠波格吗？今天一看时间，好家伙，笼子有两个月没洗了。这笼子不干净肯定会影响小家伙相亲，毕竟波格做梦都想娶个小媳妇儿。因为这事儿我也苦恼了很久，彩礼都准备齐了，但是却没有心仪的儿媳妇儿。你们再看看这平台脏的，哪个小姑娘能喜欢这乐的大汉呢？能不能在线给波格征个婚？自家运出300元彩礼加婚房，生娃也不用担心有我带，有没有合适的妙龄少鼠呀？明妈魔法之一秒出电料，先来一层薄薄的慕容打底。老规矩，先放栅栏，等会儿放跑轮。这个偷窥隧道他很喜欢，就留着吧。再来一个可以钻来钻去的纸筒，接下来就像不要钱一样疯狂加电料。还是那句话，能铺多厚铺多厚，电料越厚小仓鼠会越有安全感。这次的造景稍微简单了一点，主要是太多新家具没到了，还有很多人想看古风造景。别急哦，我正在一点点给你们安排。夏天到了，窝我选的是瓢虫陶瓷窝，尺寸很合适还很凉快。再来一个瓢虫的小食盆，瓢虫厕所，给花枝鼠就是干饭盆，小侏儒就可以拿来做厕所。还记得我之前说过的造景秘诀吗？配套色系的纸棉装饰，这边就像青草地一样。用软木粒装饰在跑轮和小鹿区域。蓝色的纸棉像一条小河，小河的这一侧是一片秘密花园，花园里盛开着蔷薇和玫瑰，更深处则是一片神秘森林，需要小仓鼠自己来探索。最远的地方是一片深海，你说里面会不会有人鱼的存在呢？草地里摆上花花和精灵，小羊和小牛也是草地的常客。然后是造景神器小蘑菇，再来点造景的谷穗和花束装饰。玫瑰是我最后的浪漫，小蘑菇换个地方，再来点小装饰物。差点忘了波格最喜欢的苔藓，波格相亲工具跑轮放好，请小主人回来看看新家。哦对了，水壶也是有的，在笼子盖上面，一起来看看这颗小麻薯吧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话留下你的小心心吧。